昨天下了一天的雨，这个肯定是下雨之前落下的，因为这个巨油吧，超级大，我都走了很远的路才捡到这么一个大肉蘑，山上都没啥玩意儿啊。今天这个蘑菇捡的可是有点难了，没啥玩意儿啊。哎呀，这松蘑全烂了。这还能要吗？这个还行，这还行，这个还行，这两个肯定不行了。这一看就烂了。感觉今天这山上一下子全什么都没有了，都秃了，松蘑都很少。上次来小灰蘑都没人捡，现在小灰蘑也很少了。今天就是山上只要是能用的蘑菇，全部都捡回去。哎呀，在这个山上能捡着蘑菇，老费劲了。走老远了，捡着一块儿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，太不容易了。这简直是，今天能捡着这样的，这简直就是激动的不行。都是走半拉山捡一块儿，哎呀，太不难得了。我老公说小灰子也捡着吧，这回去炒着吃也挺好的呢，实在是没别的。但是这小灰蘑跟这个蘑菇一起捡，它全都压碎了。你看这太脆了，这样的都行，这还行吗？这还。这回去都得碎货。哎，上次来全是这种的，我们都没怎么捡，装不下。今天这都成好的了。今天能遇到这样的，就是非常非常的幸运。要是因为山上全是烂蘑菇。哎呀，捡点小灰子吧。这小灰子也没有那个下雨之前好了。我对象已经捡的没耐心了，他都急得慌。快想往前跑，往前跑！哎呀，往哪跑啊？哪跑也这样啊！哎呀，我一个不小心钻进了针柴里面。行，好了，有蘑菇就行了。哎呀，还有两个小肉蘑呢，小松蘑，小肉蘑。哎，来吧。哎呀，这一碰就碎。钻了半个小时的老针柴，越是信心满满的来捡蘑菇，越是啥也捡不着啊。今天是这一趟是白瞎了，完犊子了。这都是好品质的蘑菇了，这都已经能遇到这么好的，都已经是感谢天感谢地了。今天就别寻思肉蘑的事儿了，就整松蘑吧，整半筐，整一筐松蘑回去也行。这小灰子，你看这样的都捡也得捡，一会儿就得碎。哎，那这个山上的，我钻了半个小时针柴钻上来的。哎呀妈呀，这松蘑好歹还行。今天上山之前想的是好好的，一定不走那个难走的路，也不钻那个难钻的山了。结果这一路上都在这钻呀钻的。嗨，对象在下面祸害我呢。但是这山上人全是人，我怎么告诉他让他钻针柴呢？这针柴里边确实有货呀。整松蘑吧，哎，这松蘑这质量还行啊，直不起腰来，就是在这个山上全是树。哎呀，别丢啊，你回来！哎，放一起，这还有一个大的，这还有两个，一个两个。
哎，就这样的松蘑质量才好呢，而且还压成。哎，这还有个小肉蘑赠送的啊！哎呀，这都是，钻不上来呀！哎，哎，哎呀，我刚才给他过去了，我没看到他俩。哎呀，都是人呐！我又看见好几个人，都是人，都是人。而且我也不知道，我对象我俩突然是上了哪这个山。下午临时决定上山来的，本来没想拍视频，因为时间有点紧。但是我实在是，这个山差不多都快让人踏平了，可是我还是能捡到呢，我真觉得哇，太幸运了。来吧，来吧！哇靠，这质量也太好了！来，谁说捡不着？我们来的这个山，真的好像已经被人挖地三尺了的感觉，就是很少能碰见这样一堆一堆的蘑菇了啊！但是这个山上的松蘑质量巨好，我靠，超级好！这个做蘑菇酱得老好吃了，而且一点虫子都没有，刚刚的硬了这个根儿。我的天呐，真好！这么一堆挺好的，那这是谁把它留下的吗？这个还挺好的，这几个挺好的，这样的都贼好。我靠，这可是松蘑呀！这松蘑怎么能这么好呢？我本来不喜欢捡松蘑，可是它如果这么好的话，那我必须得给你带回家了。捡蘑菇真的不能听别人说，就自己上山。我们刚才上山的时候，他们有好几个人就在这下去了，然后说，没有蘑菇了，赶紧走吧，咋地的。但是我们其实才捡了半个小时，已经捡了这么多了。还有我，然后，就是杏树底下。这肉蘑也是挺好的呢。让我对象过来跟我捡这边，他说他捡过了这边。你看看，这还有呢，这都这么好呢，这都。哎呀，你看这个蘑菇长得在两个石头之间，哇，真顽强。这颗大肉蘑。差点就让我给落下了。松蘑、肉蘑都捡一块钱啊？有点痛。那不行吧？那要打算那个啥就得赶上捡着。